好，我现在先来介绍我们制图的线条。我们的线条呢可以分成4种啊，第一个呢就是粗实线，然后第二个是中实线，第三个是细实线，最后一个是辅助线。那我先来示范水平的线条。那首先呢，我先制定我左跟右的范围。那呢，我现在依序来画刚刚讲的4种线条。那第一个线条呢是粗实线。那我们在画图的时候呢，在水平线条，我们最好是由左向右来画。我希望我们可以把这支笔呢尽量垂直一点点，垂直一点点呢，我们来用力来画。那么这样画起来的线条呢，它是比较粗的。那如果我现在把我的笔呢稍微放倾斜一点点，我现在呢画的线条呢就会比较细。那么这个线条呢，大概就是中实线。我们可以看到，我们线条刚刚的就比较粗，现在呢就比较细。那接下来呢，我在画轻实线。现在在画这个线条的时候呢，我们就把力量呢放得更松。那么现在这一条呢，它就是细实线。那现在我们来谈到辅助线。其实辅助线呢，并不是我们制图里面真正要使用到的线条，它只是在做记号用的。那么，所以呢，你要用你最轻的力量来画它。我现在呢，由左到右，那这样子呢，我就画出了1、2、3、4种线条。这个1号线呢，就是粗实线，它代表呢，我们平常在制图的时候会画到坡道的轮廓。像房屋的建筑结构，我们用1号线。那如果说我们要画看到的轮廓，比如说家具、桌子、椅子，那我们用2号线，这个中实线。那如果我们想表达的东西可能只是符号或者是纹理，比如说地板的拼接线，或者是要标注尺寸、材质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用3号线，就是细实线。那么4号线就是做辅助用的，它没有任何制图上面的意义，就是帮助我们一开始在做记号用的，有最轻的线条。那我们画完之后呢，也不会去擦它，